看看夜景啊。哦，这是他们下面部落的晚上。你需要用一只鱼，然后把它勾住之后放流出去。然后因为香鱼它有领地性，所以它看到另外一只香鱼的时候，它就会去攻击它，然后它就会中钩了。它不是钓吃饵，它是钓打架的。对，太强了吧！先试开哦。它拉开之后才用剪刀。你不要紧张，你不要紧张。没有，我没有，它好像是本来就是那个吊带的。对，不是吗？哦，失败。哦，已经给他等我先。好难。我看你的学习力要多差。我谢谢你哦。老哥，快看啊，有彩虹！你是没看过彩虹我哦？没有看过在我面前长出来的彩虹。谁啊？我哪有看过这个？我们在那个高山上，1800公尺环山部落，你看一看，四面环山，很美的一个地方。下面就是他们的一个小部落，超级可爱。这里呢是台中的后山，听说晚上会很冷。对，我们这是来干嘛？哇塞，我是被你带来的啊。我们今天又有2个行程，然后有一个行程我非常的期待，当农夫比钓鱼还要期待。你认真，你的兴趣是种田是不是？照顾我蛮多年的一个大哥，就是他每年都会寄那个这边的水果来给我，然后我就想说，因为他也约了我很多年，我就想说好吧，盛情难却就来了。对，然后我们现在就是在他们的一个平岩山望向云端露营区，我们下面这一间就是一个住宿的地方，还蛮可爱的一个地方，等一下可以带你们看一下。这里是台中的后山环山部落，你看四面环山，整个营区四周被山包围环绕。然后它附近呢是紧邻武宁农场、福寿农场，还有梨山风景区。然后这边还有什么登山步道啊，然后还有很多的溪。那我们明天钓鱼的地方就是会在附近的这边的溪边这样。然后他们呢这边春天的时候是会有很多的花，刚刚听他们讲说是有樱花，还有那个什么。另外一个花我也忘记什么花了，然后到了6月开始的时候，就会有各种的水果，然后它会从6月到12月好像都是水果季，2月到4月的时候是花季，所以如果想要看花的人，2月到4月的时候可以来，那想要吃水果，6月到12月的话都可以来这边。厨师太害羞，不敢入境。我在旁边偷学，看他怎么煮炒面。真的吗？真的。来试试看民警的手艺。你是不是想来点东泉？东泉才是美味哦。你全部都加东泉，就没有那个炒面味道，全部都东泉味道了。东泉的干好不好？哎，吃饱了。哎，不用介绍一下房间吗？4人房看得出来吧？我们现在住的这间是4人房，然后它是一个公共使用的空间，所以它厕所没有独立，就是都是在外面，大家是共用的。然后里面其实也没有冰箱什么，但就是比较一般睡觉的地方。对，就是。然后简单的衣架，然后化妆台。啊，那这镜子不错，镜子显得我腿很长。我需要这张镜子，它看起来我显瘦，又显腿长。不要带回家养，不要带回家养。你自己看，还可以看到屁股很翘，有没有？看得出来吧？很翘。开吃。非常臭的一天。今天好像什么事都没干。
我本来想说今天会有事干的，对，我们今天预计是当农夫。但他们已经收成完了。他们第一批已经收成完了，那明天我们会去收成别人的，就是这边有其他的住户的。还有香肠哎。来啊！旁梗好加吧。伊的旁人行感觉熟的呢。哇！这3层肉看起来真香哎。资本论。很烫。柠檬汁、蒜蓉加辣椒，这说是他们的特调，要沾这个用的。因为我觉得应该是像那个，就是那种烧肉便当会附的那个特调酱，蛮像的。哎呦，你看看这颗处女，耶，你看，好漂亮。这个呢，就是还没有爱过的虾子，就会有这颗头。超好吃的，很夸张。我其实平常难以下手。试试看。没有怪怪的味道，只有脆脆的，很像吃脆肠。哎，是好吃的。嗯。来看看夜景啊！哦，这是他们下面部落的晚上，就跟刚刚早上的时候拍起来不一样，他们就会有那个灯亮起来。旁边有云海耶，你有看到吗？路边傍晚的云海。青蛙？什么青蛙？对，我想说，刚刚好像看到那种东西在跳动，你有看到吗？好，有2只。哦，它这边青蛙好多哦。是蟾蜍。不好意思，蟾蜍好多。我觉得现在民警讲话有一点，我觉得我可以找他算命了，微醺，因为他现在有点飘。他看起来很像算命师。对。半天哦。快，你们要算什么？我可以帮你那个。今天会打龟吗？不可能。如果打龟就是找师傅。对。给大家看转车段。好香哦。完全没有腥味，有一股瓜的味道。对啊，也吃下去那个咬下去那个瓜香，可是烤到真好的时候，那个鱿鱼的香味出来，然后咬下去就是那种瓜香味出来。所以这个一定要慢火烤。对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我刚啃了3只，瞬间啃了3只，因为它烤得很酥，就那个皮很酥，那里面的肉质还是很嫩，这样很香。然后那个刺很容易剥出来，所以你就可以整只把它嗑完，超甜的。明天期待一下，现钓现烤。我们这个溪是什么溪呀？哦，合欢跟南湖。反正呢，我们今天就是要来钓香鱼。他们说钓香鱼这个东西呢，你需要用1只鱼，然后把它勾住之后放流出去。然后因为香鱼它有领地性，所以它看到另外一只香鱼的时候，它就会去攻击它，然后它就会中钩了。所以到时候你就会拎着2只香鱼回来。它不是钓吃饵，它是钓打架的。对，他们是在斗殴的。对，所以我们现在要往这儿下去了。好。Follow me， 耶！你确定是从这里下去吗？因为我只看到他们在那边啊。他搞不好不是从这一条下来。是吗？对啊，你不要乱下啦。可是我看到他的头在那啊。他搞不好是走后面嘞。哎，那边有一个人呢，那是民警吗？你看，我要是让你带路，就不知道跑去对啊。你对这钓组有印象吗？有啊，就花莲上次在钓苦花的时候有用过。我们上次花莲钓卷仔也是用这个钓组，然后现在下面已经勾着1只鱼了，然后我们就把鱼
丢往前面，让它慢慢的放流。你的鱼在哪？我的鱼在这啊，这里，那只鱼在那边瞎被我们折腾。哦，看到了。怎么会？我们是 for real 的，我们不 say 的，我就很诚实的过去了。那你现在一直抖动，有没有？哎，有没有感觉？有。但就是有动。哦。好小哦。啊，刚刚哪一只是我们的鱼？哦，小鱼比较好骗。啊，是哦，难怪我想说怎么那么重。啊，好漂亮哦！闻一下，好香哦。哦，它打我，你闻，它比昨天闻到还要香哎，这个新鲜的味道的香味。哪边它会比较会聚啊？要有大石头的地方。石头缝哦。所以那个有水花的地方就是流氓坑哦，里面一堆流氓。是不是不容易啊？可能是他说前面有一个老哥已经来这边钓过了，所以可能会咬的已经被他钓的差不多了。关于他还很有活力说。终于，真的换鱼有用哎！那小只的就来攻击了，然后它那个讯号就是杆子跟你的那个线，它会有那个震动感啊，但线要绷紧。是中鱼了吗？两只，大的，我的鱼尾巴勾到垃圾，我的鱼尾巴勾到垃圾。中鱼了。鱼呢？怎么那么厉害？太强了吧！火车快飞，火车快飞，在我到下面，我相信。金色的是雪梨啦，哦金色是雪梨银色的这个啊，雪哎，梨。对，这种白色的就是如意梨。哦，如意梨啊。啊，这个是星星梨。星星梨哦，梨子有这么多品种对，哦。我们要在这边采一下吗？可以啊，来就是在那边。哦，要下来吗？现在下来。啊，要怎么看它有没有熟？要看这个比较黄，比较红色转黄色就熟，就熟了。这样剪。还有工具哦，就是这样裁啊，它才会连这个树枝。连树叶啊。啊，你要裁一定要这个袋子先这里先撕开啊。对，啊拉开之后才用剪刀。你不要紧张，没有，我没有，它好像是本来就是那个吊带的。对，不是吗？不是啦，那个没有吊带。我刚刚掉了一下，我有点紧张。好。啊，你拆开的时候，你这个袋子就是这样，尽量这个窿比较开一点，才知道要从哪里剪。啊，才用剪刀下去剪，这样。你看到它的果柄哦，有的时候你就这样下去就掉了啊。哦，刚刚就是这样掉的。对。那这样它还可以。这个是可以卖，好。算1级的，1级货。哦，B 级哦。啊，稍微剪一下就可以，它就可以弯了，就。哇，好厉害！果柄就还。哦，它就是要柄还在那个才有办法，就是 A 级。对。就是上面还要有这个。哦。这样子要求蛮深。我觉得我们不要来乱老板。老板。对。就是这样剪下来。哇，好漂亮哦。对，我看。老板剪的超美。嗯。那这样子的成品 A 级的成品率高吗？
大概一半一半而已啊。哦，那其实这个也蛮运气的哎。哎呀，很靠天吃饭。很辛苦。谢谢老板，我们上去。那个送你吃，那个很大哎。这是刚刚你掉在地上。我错了，各位观众，我错了。有分哪一面是哪一面吗？有啊。我跟你讲，你这个角度嘛，不要拿太高哦，好，不要拿太低哦，好，就是差不多它的平行，角度。你这样子传过来，绕到它的后面角，食指你这个角放上去啊，然后这样子折过来，你懂我意思吗？你看，就快了。我是几年的功夫了。哦，拜拜。哦，你已经给他等过去。这样我跟你讲，平行，然后不要拿很高，好，拿到下面。哦，你大拇指贴在这里嘛，好，到你的大拇指这里，然后放在你这个角度，食指的角度，再压这个，绕过来。啊，你们有一个转弯。对，你看为什么我不会跑？我学会了，懂吗？然后是不是我比较美？好难。我看你的学习力要多差。我谢谢你哦。这个是第一颗，可以，哦，很漂亮，这是第二颗，哦，越来越漂亮啊！拿出国去比赛了。那下面可以吗？对，两个都可以。哎呀，进步了！我吃啥？拜托，一按就当我久啊！阿姨蛮有戏剧效果的，很好笑。好吃吗？就是哇，你很夸张。不是，是真的甜。它是真的甜。旁边都是云，满满的，我们已经被云淹没了，好漂亮，但是还是依旧，下午就变冷了。这里天气变化真的很大。就是早上、中午超热，然后下午到傍晚的时候就会变超冷，所以来这边厚外套还是要先备着一件。对。哇，你边啊边记，讲话讲话记。虽然很好吃，但是不要吃太多。为什么？你等下吃饱就没得吃外面了。你可以在外面再跑2圈呢，就消化了。很冷。耶！我老公15岁就烤肉了，太厉害了！读书他就在烤肉了。你还是店里老板？你还是店里我们就是网红那个母语龙，就是讲各国语言的那个。各国语言，你有点阅吗？各国语言有没有？你有订阅吗？讲一讲会给你干那一个有没有？乱说。他在古关开那个鲁木还用的店，在古关很有名。下次可以去玩吗？可以，我跟他不是很熟，他的爸爸妈妈跟我是同个而已。同个？哎，我们是同个爸爸妈妈生的。哦。我们没有很熟。没有。他是不是有在台中那个去摄影？我不知道呢。台中？你有去台中钓龙虾过吗？有，很久以前。对，他在我旁边，我有看到。咦？好了，他下次去古关的时候，民警带的时候再去你店里啦。好。哦。牛肉怎么样？烤的好香，很香。银主15岁就开始烤肉了，好香，香。感谢频道会员胖老爹桃园国际店、Nurse 宏国科技、天云扁食赞助播出。